花莲县兰艺协会秋季兰展在这个星期六日两天，在中央路上嘉丰汽车展示中心登场。今年有84盆珍贵优雅的兰花参展，并选出年度优胜的兰花，还有稀有品种，也欢迎民众把握机会前往赏花。花莲县兰艺协会秋季兰展这个星期六日两天，在中央路上嘉丰汽车展示中心登场。今年有84盆珍贵优雅的兰花参展，并且选出了年度的优胜兰花，还有稀有品种。这个时候就是秋植物最多，就是秋植物梗可以开到6-7梗，那同一根梗，你看开多少花枝出来。一个花梗就在同一个地方，因为这颗的颜色，然后它的花的花序又特别长，然后它的颜色，所以它是总冠军。对，这是领养石虎。石虎，石虎这次最多，你几乎有看到那个这个角的，它都是领养石虎。哦，超多的啦，几乎都是，因为季节性的关系。这时候它是盛开期。除了美丽的兰花可以欣赏，会场还有兰花义卖以及兰艺教学，欢迎民众把握机会前往中央路上嘉丰汽车展示中心来赏花。记者会华视报道。